各位兄弟大家平安。咱时间已经到，所以咱来练今仔日要唱的圣诗，请咱先献开圣诗，圣诗第2首。好，咱请思琴对头到尾弹一解吼。这首诗咱作熟的，所以咱直接来唱第2节。第2节。现在，现在，现在，万姓拢敬拜，绵牛感恩尊荣，奉献伫宝座前，千千万万天君，每日阿乐敬，每日阿乐敬尊，出声感谢，出声来感谢主上帝大恩。3来。现在，现在，现在，万姓拢敬拜，绵牛感恩尊荣，奉献伫主座前，千千万万天君，每日阿乐敬尊。要提醒大家一件代志吼，就是咱手头的圣诗，其实伊的歌词后来有搁改版，所以因为这首诗的迄个曲调咱较熟，所以若是会当，咱会当直接看咱的PowerPoint，因为咱的PowerPoint 的迄个歌词是上新的。第2项，甲大家提醒，这首圣诗有阿门吼，所以咱要唱，唔通唱了伤过欢喜，就袂记唱阿门。好。搁过来，咱来先练习第3首520首。至圣的天父，求你阿乐听。我念歌词第1节的歌词哈。至圣的天父，求你阿乐听，愿你赐圣神，甲是阮三听。温柔搁谦卑，德行那加天。逐日熬克己，疼人亲像你。咱来唱第1节甲第3节。3来。这首嘛是爱唱阿门吼，所以今仔日唱的第1首、第3首的2首圣诗，拢爱唱。伫上落尾的时阵，拢爱唱阿门吼，请咱爱小注意一下。好，咱来练第2首的圣诗，圣诗第21首。这首圣诗咱较合得伫教会底练吼，伊是一首对非洲。西边的国家叫做加纳的来的圣诗，非洲的圣诗较特别的是，
伫当地咧唱的时阵，也做 freestyle 安尼啦吼。当然咱较无闲，咱较无法度，所以若是会当，因为咱较无熟，所以若是会当，请咱将信息提起来吼。因为第一节的曲调甲迄个拍子甲第二节有小可无共，所以咱阁爱小注意，就是你若是摕信息咧唱的时阵，第一节每一节拢爱唱2届吼。当然你若作熟，会当看 PowerPoint 就无即个问题吼。家己提醒者，咱请迄个华雅老师对头弹一届，我来读歌词吼。主你无所不在，我主你无所不在，全世界无人通甲你做相比，全世界无人通甲你相比，所以就是主你无所不在，我主你无所不在，唱2届。了后，全世界无人通甲你相比，你无所不在吼。我来唱一届，互大家听一下吼。主你无所不在，我主你无所不在，主你无所不在，我主你无所。这个 tempo 是咱要唱的 tempo 吼，较紧，所以咱先小看慢一下吼，咱来第一节唱看卖一个前奏。好，第一节咱搁来练一届吼，3来，主你无所不在，我主你无所不在，搁一届。主你无所不在，我主你无所不在，全世界无人通甲你相比，主你无所不在，搁一届，全世界无人通甲你相比，主你无所不在。安尼有较熟人吼，所以咱来对第1节到第3节，咱来唱一届吼。3来，主你无所不在，我主你无所不在，主你无所。我主你无所不在，全世界无人通甲你相比，主你无所不在，全世界无人通甲你相比，主你无所不在。第2节，主你听通无限，我主你听通。主你听通无限，我主你听通无限，全世界无人听阮亲像你，主你听通无限，全世界无人听通亲像你，主你听通无限。第3节，主你个你美。我主你念你个名，主你念你个名，我主你念你个名，全世界无人通免明白，主你念你个名，全世界无人通全明白，主你念你。好，唱
唱这条歌的时阵，有一种迄个气你要起，无法度起来感觉吼，不要紧，咱会当唱偌紧就唱偌紧。以上今仔日是台南剧务司甲咱斗阵做伙礼拜为着玉山圣下伊来请安报告，请咱伫礼拜中来纪念从以下时间交互上帝。以上。请大家闭眼心来敬拜上帝。我的心神啊，你着学罗耶和华，既然伫我内面的，也着学罗伊的圣名。我的心神啊，你着学罗耶和华，毋通袂记伊一切恩惠。伊赦免你拢总的罪，伊护你拢总的病。伊救赎你的性命，脱离死亡，用仁爱甲慈悲做你的免流。伊用大款好面，互你一世人满足。互你恢复少年，亲像鹰鸟勇壮。耶和华行公义，为着一切受冤屈的人伸冤，也好有怜悯，有恩典，无快快生气，阁有丰盛的恩典。这是做伙来敬圣诗，呼罗咱的主。圣诗第2首，圣诗第2首，圣哉，圣哉，圣哉！请大家做伙起来唱。现在。
三角头的祈祷，听我的主，阮感谢你主持阮众人伫遮敬拜你。阮伫即间教会，大家个人伫基督的厅内面，伫即个属灵的大家庭，大家成对集体。有人拄着喜事，咱做伙欢喜；有人拄着歹担当的代志，阮做伙艰苦。你的听，你的祝福一直伫阮中间，一直甲阮同在。主啊，阮伫烦恼，阮教会内面亲人愈来愈少，总是嘛是有同工，只是愿意献身伫亲人的事工内面，提供亲人有好的空间，陪伴伊行过少年的日子。我也知，只是伫遮栽培的亲人，可能大部分以后袂投身伫即间教会，但是我也相信，即个时阵，阮也会坚持，有一日会变做大樟树，结实济济。虽然无一定是你的所在，阮也无一定看会到，但是阮相信，这也是你的祝福甲恩典。主啊，阮看起阮的教会伫个疫情了后，阮也烦恼，阮主一礼拜人数比以前来减少，但是阮相信，你要伫遮来带领阮，你赐予阮每一个人，赐予每一个家庭，只要有你的听伫阮的中间，你一直会坚固阮的手所做的工。求你予阮袂记你的祝福甲应允，阮要伫遮看见生命新的出路。我要伫遮找到比未来的信心，我也要伫遮见证你听的见证，伫阮的中间，一届搁一届来激励阮，一届搁一届来换新阮的性命。阮中间有人亲人拄着病痛，身躯艰苦，也因为烦恼来悲伤。求你的医治甲安慰伫阮的中间。我也烦恼我的工课是毋是稳定，阮的囝儿是毋是有好的发展，总是阮相信。无论阮伫怎样处境，阮的生活拄着怎样压力，拄着歹担当的代志，你拢甲阮同在，陪伴阮来引带阮。主啊，阮相信你的祝福恩典一直伫阮中间。这个世界发生侪侪代志，国家之间的战争、经济发展，互阮来惊吓。阮有侪侪不安，侪侪惊吓。求你伫即时，毋通袂记你伫面前。做伙来祈祷，当阮伫你的面前，同心合意来祈祷，你会伫阮的中间带来盼望，伫阮的家庭的中间，伫阮的教会中间，会伫阮的台湾，伫这个充满不安的世界，带来新的盼望。因为这个盼望，阮会当有信心来面对各项的压力甲挑战。即时，阮也做要应用主。甲是阮的祈祷文，坐下来祈祷讲：愿天天地地，愿你的名称，你的国领导，你的旨意实成，如这日像伫天里。阮的日子现互我，赦免阮的过负，亲像阮也赦免过阮的人。我伫传日时，就叫阮越越歹，因为国、阮的荣光拢是你所有，代代无尽。请坐。三甲来启应，启应文第7篇，启应文第7篇，诗篇第19篇。天宣布上帝的荣耀。即日对迄日讲话，无言无语，因的声音传到全世界。上帝为着日头伫天顶大布边，日头亲像新郎对洞房出来。对天的这边出来，射到迄边。上帝律法完全，上帝命令可靠，
上帝界面公正，上主的教示纯洁，敬畏上主就纯真，永远无改变。比金比真侪纯金较贵重。律法互你的仆人得到境界。啥人会知家己的错误？求你保守你的仆人，互伊袂故意犯罪。我就真做无通指责人。上主，我的避难所，我的救赎主啊！愿我的嘴所讲的，合你的旨意。三个人圣诗，圣诗第21首，圣诗第21首，主，你无所不在，请大家做伙起立来唱。请坐，三个来祈祷。主啊，阮感谢你，感谢你来拣选阮，互阮有份来听你的话语，互阮有这福分来到你的面前来亲近你。确实，你的圣神一直在引带阮，你的圣神一直伫阮的中间，你的圣神带来听，带来仰望。你的圣神一届又一届来更新阮的生命，一届又一届来提起着阮，提起着阮是有限、有罪的人，阮会记你，爱有你的听伫阮的中间，提起阮来追求你的话语，同心来向你祈祷。主啊，阮感谢你，伫礼拜中，阮所读圣经的话语，诗班献的诗歌，阮家己所唱、所听的诗歌，牧师的讲道，阮会当对你的话语一直有新的日捌，阮会当重新看起家己的处境，重新看起家己的未来，
诚心来反省阮家己。求你一直提醒阮，无论是阮的家庭，也是阮的教会，拢爱建立伫上帝你的话顶面。主啊，有人拄着病痛来艰苦，有人拄着苦楚、歹等等的代志的时，求你赐福，会当互阮带来安慰，互需要的人。你的圣神甲阮同在，互阮会当有够额安慰来带互因，互因看见你的疼、你的安慰伫因的中间。主啊，当阮看见这个世界真侪互阮艰苦的代志来发生，当阮看见不公义的代志一直来发生，你的圣神也甲阮伫地，互阮有够额信心甲仰望，互家己会当徛牢伫你的教示，袂互歹来赢过阮，互阮有够额信心来坚持到最后。我也恳求你，互阮不断透过你的话语来认捌家己，认捌你，认捌家己甲你的关系，互阮伫基督中来监察阮家己，看见家己的不足，看见家己的眼光是有限，明白家己拢是无完全是有罪人，阮愿意伫你的面前，诚心甲你来利用，搁一摆来献上阮家己，甲主甲人建立好的关系。阮的祈祷拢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名求，阿门。三个来共读圣经，圣经罗马书第12章第1节到第8节，圣经罗马书第12章第1节到第8节。所以，兄弟姊妹，因为上帝的怜悯，我劝恁要将家己的身躯献予上帝做活活的祭，是圣洁、伊所欢喜的，这是恁合宜的敬拜。毋通互世俗同化，颠倒着互上帝甲恁改造，身体得着更新，互恁通辨别什么是上帝所欢喜、看做好、国完全的旨意。靠上帝互我的恩赐，我对恁逐个人讲，毋通将家己看伤悬，要照上帝赐互恁逐个人信心的分量成长，评价家己，亲像一个身躯有真侪肢体，逐个肢体各有无相同的功能。虽然咱有真侪人，毋过伫基督是一体，互相做肢体。照上帝祝福咱的恩典，咱着逐人有得着无相同的恩赐。劳工信息的人，着佛学信息宣讲。服侍的人着专心服侍，教导的人着专心教导，劝勉的人着专心劝勉，正直的人着慷慨，领导的人着热诚，做主事的人着甘心乐意。愿上帝的话成做咱脚前的灯，路上的光。下面请伊万诗班来带领今礼拜。举起我的手。是我的
担任剧务师来讲道，互生活诚做敬拜。各位姊妹兄弟平安。感谢上帝的恩典，以及咱教会牧师的接纳，互我今早起通代表竹山新南院，甲咱请安说道谢，详时甲咱做伙来敬拜上帝。竹山新南院是咱台湾教会为着原住民族群所设立的一间唯一的新南院。我相信咱伫咱的生活经验中，拢知影，原住民伫咱台湾的社会处境中是弱势者，是受边缘化。所以，玉山新南院的神学教育需要咱全体教会来关心、来导、奉献，来支持这间新南院。我要代表玉山新南院，对咱教会过去的事日，为着玉山新南院的祈祷、奉献，说道谢。上时阵嘛，请咱继续为着这间真正软弱、需要更较侪帮衬、
关心、祈祷、奉献的声音来带导、来支持。现在我要用罗马书第12章1节到8节，甲咱来思想一个主题，互生活真侪敬拜。那假使有人问咱，基督教会咧宣讲的福音是甚么？圣经安怎讲福音？可能真侪人随时想到的。马太福音、马可福音、路加福音、约翰福音。不过16世纪欧洲宗教改革家路德马丁伫所写的《罗马书讲义》这本册的序言，伊安尼讲：罗马书是新约圣经中上纯正、上清楚的福音。路德马丁伊讲，保罗伫罗马书的中间，将耶稣基督福音有系统、真清楚甲伊讲解。当罗马书安怎讲解耶稣基督福音？伊安怎讲到基督徒的生活？罗马书第1章16节安尼讲。福音是上帝的大能力，要拯救所有信的人。不过，刷落去现代台语的译本，有时那像毋是真好得理解。伊讲，这个福音是上帝启示要互人，是上帝启示伊的义，上帝应光。得袂到虽然我是现代台语译本的翻译小组的一个，总是我感觉这个表达毋是介清楚。现代中文译本的福音，现代中译本的翻译较清楚。伊讲这个福音是上帝启示，安怎互人甲上帝有合宜的关系，对起头到落尾。拢是神，咱是借着神甲上帝有合宜正确的关系。所以对保罗来讲，福音是出自上帝的大开力，是上帝借着耶稣基督的死跟活显明的这种大开力，互世间人会当借着耶稣基督甲上帝和好。甲上帝建立合宜的关系，这拢是上帝恩典，是上帝的大开力。保罗伫罗马书第1章到第4章，讲起人的处境以及福音。保罗伫第1章到第4章所讲的，咱会当用第3章23节到26节。来清楚表达，伊讲，因为所有的人拢犯罪，上帝应光得袂到，也是无法度通应光上帝。总是上帝白白赏赐这个恩典，互咱借着耶稣基督通得到救赎，互咱会当甲上帝有合宜的关系。用传统和合本的翻译来讲，就是。亏欠上帝的荣耀，咱亏欠上帝。亏欠上帝是咧指什么？是咧讲世间人我靠家己无能力，通活出上帝创造人类的时所互人迄种的形象。上帝创造人的时阵，互人的形象，人靠家己无度通完成。拄拄亲像咧写字，迄个字无法度通写着红心。人的生活无法度通完全反映上帝所互咱迄种的形象。瑞典的神学家尼格伦，
伊讲保罗伫罗马书第5章到第8章进一步来解说福音，将上帝伫耶稣基督内底所做的，伊甲伊归纳，伊讲上至少有4项。第一项就是互人无搁再受到犹太律法的束缚；第二就是罪得到赦免；第三就是脱离上帝的受气；第四就是赢过死亡的关系，互人得到永远的活命。上帝借着耶稣基督对死可活的大亏难所显明出来，就是福音。这个福音，互咱得到自由甲愿望。伫过世福音是甚物以后，保罗对第12章开始论到基督徒的生活。罗马书12章1节到2节，通讲是保罗对福音甲生活这两个中间的关系，伊的见解的总纲上主要的看法。12章第1节一开始，保罗用所以，换这句话来讲，12章以后要讲的是起自伫第1章到第11章有关耶稣基督福音的论述，这种的基础的顶面。现代台语又本安尼讲，所以兄弟姊妹，因为上帝怜悯，我肯认着。既然福音是上帝的大亏难，是出自上帝对受罪管辖的世间人所显出的怜悯甲疼痛，所以咱才会接受耶稣基督福音的人，咱应该伫咱日常生活来回应上帝的大亏难甲伊的恩典。对使徒保罗来讲，基督教信仰的教义，还是讲福音的解释，毋是抽象的理论，是甲基督徒的生活的关系非常密切。基督教的信仰福音的讲解，甲基督徒生活两者是无法度通分割的。头前我所讲的瑞典的神学家尼格伦，伊伫伊所写的罗马书的注释的中间安尼讲，对伫人的生活甲行为无意义的教义，还是福音，就毋是真正的福音。甲生活甲行为，毋是根据所传予咱的福音，就毋是基督徒的行为，也是生活。16世纪欧洲宗教改革另外一位神学家，也就是咱长老教会信仰传统的创设者加尔文，伫真出名的著作《基督教要义》论到基督徒生活的篇幅的中间，伊安尼讲《罗马书》12章1节到2节，伊讲这2节的经文，咧甲咱讲，基督徒毋是属于家己的人，基督徒借着耶稣基督恩典受救赎了后，是属于上帝的人，所以咱就要将生活奉献给上帝，这是基督徒的天职。这拄拄是对保罗罗马书12章1节到2节的解释。保罗伫罗马书12章1节到2节，伊安尼讲：我肯定着将家己的身躯献予上帝做活我的祭，是圣洁伊所欢喜的。这是恁合宜的敬拜，毋通互世俗同化，颠倒着甲上帝。
便得着互上帝甲恁改造，甚至得到更新，互恁通辨别什么是上帝所欢喜、看做好、佮完全的旨意。保罗劝勉基督徒，就是接受耶稣基督福音的人，将家己的身躯献予上帝，做活我的祭。这是什么意思？保罗借用犹太基督徒非常熟悉的犹太宗教的祭司来劝勉基督徒。犹太人是借着奉献精神给上帝，在这个奉献精神的礼仪的中间，得到上帝的接纳，还是讲给上帝欢喜。保罗伫罗马书12章第1节讲，伊所讲的，通讲是传承犹太宗教先知的精神，就是人应该将家己的生活当作精神、活我的精神奉献给上帝。上帝真正欢喜的，毋是迄个受台视浪费的精神、牛羊等等。上帝所欢喜是活人的生活，所以保罗劝勉基督徒，就爱将家己的生活、逐日的生活，诚侪敬拜上帝，奉献予上帝的祭祀。咱要安怎样，互咱的日常生活诚侪敬拜？保罗用毋通甲对这两种方式来说明伊的劝勉。当然，毋通对这两个是互相关联的。毋通安怎？保罗讲，毋通互世俗同化。保罗毋是讲基督徒爱完全否定咱所活这个今世所有的思想潮流，完全摆脱科技文明。保罗意思是，基督徒一旦接受耶稣基督福音，甲耶稣基督结连，就进入一个用上帝做中心，用上帝做咱终极的关怀的一个世代，一个世界。所以基督徒无去趁这个世代、这个世界，坐坐离开上帝，也是讲对着上帝的价值观、生活方式。咱会当安尼讲，保罗无爱咱顺趁这个世界真普遍的这种物质主义，直到咱看重物质过头，看重伫心灵。咱嘛会当讲，保罗无爱咱，还是讲毋通加注重咱生物性的生物性的活命，还是讲肉体的活命，却忽略灵性的活命。用约翰一书2章16节的话来讲，就是毋通互肉体的欲望、眼目的欲望，甲一切虚荣等等，才会属伫世界，还是讲这个世代的价值来左右咱的生活。保罗毋是讲咱毋通啊了就煞去。保罗劝勉基督徒讲，对，反转着安怎？保罗爱咱基督徒着做甚物？伊讲着互上帝改造咱，
基督徒就要照上帝的公义、仁爱、怜悯、良善、圣洁来改造咱的心思意念。保罗无望基督徒简单无做这无做迄，基督徒应该，保罗的意思是讲，咱应该做上帝所欢喜、所感纳的代志。所以伫罗马书12章第6节到第8节，保罗举一寡例，伊安尼讲，就照上帝赐予咱的恩典，咱逐人有得到无相像的恩赐。宣讲信息的人，就符合信心宣讲；服侍人就专心服侍，教导的人就专心教导，劝勉的人就专心劝勉，真济人就慷慨，领导人的就热诚，做慈善的人就甘心乐意。咱若假使注意希腊文，其实伊咧讲教导，后壁就是教导；服侍，意思是甚物？意思是做服侍人就要有服侍款，教导的人有教导的款，劝勉的人要有劝勉的款，这是一种生活方式。保罗讲，基督徒就要做甚物，亲像甚物。这毋是一件真简单的事，做甚物，亲像甚物，生活互上帝欢喜感纳，生活诚侪敬拜。所以我要用一个故事来甲咱三甲分享。这也是一个真实的故事，因为今仔日是玉山圣灵院奉献主日，我要用我伫玉山圣灵院的教学所拄到的一个经验，一个学生的故事来甲咱三甲分享。我伫玉山圣灵院教学的时阵，有一个学生叫做江阿勇，其实伊的本文的名叫做比嘛。伊是台大法律系毕业，台大法律系毕业来读玉山圣灵院，坦白讲，这是第一个。还是讲台大毕业去读玉山圣灵院，伊真正是第一个。所以伊的背景引起我的注意。伊入学了后，我有进一步甲伊交谈，才了解伊的心情。伊讲做一个基督徒，伊有感受到伊的故乡、伊的部落对伊的呼召。伊想讲，转来部落，转来原乡服侍，比想办法认真读册去做律师，可能更较有意义。所以倒转去马爷，伊转去前国民学校做代课的老师。伊努力想要无互即个世俗甲伊同化，总是伊嘛是真坦白甲我讲，开始做国校的老师，总是部落原乡的社会，有真济非常世俗的一面。教册了后，伊甲同事，包括校长，做伙去啉酒。伊当初想讲，倒转来原乡是无爱互世俗的思想甲伊引带，总是伊受到另外一种世俗的思想甲伊影响。真济生活方面非常世俗。后来好佳在亲情、朋友、牧师的关心甲劝勉，伊有慢慢改变。
伊甚至决定来投靠玉山新人院。伊入来新人院了后，我发现伊表现袂歹。有时作业较慢交，我会甲伊逼。一个好好的学生，我毋望伊去较好。我捌去伊所实习的教会去看伊的实习工作。一间细细间的教会，10通的人，伊一时啊伫台顶聚会读圣经，一时啊就爱下骹弹琴，带会友唱歌，他定佫爬去顶面讲道。伊不止用心，后来伊有毕业，也有受派去一间真细间的教会。奇美教会，那假使咱对华联有淡薄了解，对水尾中文讲瑞水，去到旁边有一条溪，真侪人爱去遐泛舟、秀姑峦溪。对水尾去到旁边中间这个山路是真弯弯翘翘，交通无方便。伫迄个中间也有一个本文族的教会，真细间。伊的对面嘛有一间阿美族的教会，更较细间。伊去到迄间教会了后，我又原捌去看伊，毋是礼拜堂细间尔，通讲无啥物牧师馆。牧师馆就是2间房间，一间通做，互人主日的学生会友会当入来常时做伊的册房，然后后壁一间房间一张眠床，无有啥物家具，后壁有用安尼片所搭的一个浴巾，嘛无便所，便所就爱搁去出去外口用教会公用的厕所。总是伊伫迄个所在。开始愈来愈发觉，伊家己的工作，伊的使命，亲像罗马书所讲的，伊知伊毋通互世俗同化，伊着爱互伊的生活诚侪敬拜，伊互上帝改造伊，伊用真侪时间来了解部落。了解伊的信徒，伊发现一个囡仔拢是隔代的教养，囡仔下课了后无人咧关心，伊自愿做因的课业辅导的老师。伊发现伫咧小小的国民学校嘛无啥物册通好看，伊利用伊的关系，甲台北伊过去的同学募集几万本的册，互国民学校的图书馆。老人无人关心，囝儿无伫身边，破病时，伊用车，毋是甲日死，包括伫风雨的暗暝，载因去玉里，载因来到花莲，迄上至少拢爱差不多伫要3点钟的时间。伊实在是真优秀，也表现真好。我感觉这是一个有潜在能力、通做新人院师资培养的一个候选者。我鼓励伊读册，鼓励伊进修。伊甲我讲：“老师，部落的需要、原乡的需要，比新人院更加需要我。”总是真遗憾。毋知是伊进前啉酒，还是伊上过头病，伊无去注意到伊家己的身躯。等下伊发现伊的身躯有一寡问题时，伊已经是肝癌第3期。我用真侪心思，拜托侪朋友，找一寡钱，通过文学病院做标靶治疗，总是3个月。
只有差不多3个月的时间，伊无法度通继续活伫这个世界。伊传道生涯不过是3年久尔，总是部落的人拢知伊的故事，所以过身的事，差不多是伊所工作迄个奇美部落，佮伊原来马岩迄个部落的人拢参加伊的告别式。2008年5月15日，咱有假使有注意《自由时报》，《自由时报》用头版差不多半版的新闻来介绍这个少年传道伊的活命甲伊的服侍，标题是“牧师舍身守护部落，千人送别”。其实这个标题一丝都无过头。我受毕马乡亲的拜托，伊讲我亲像是毕马的另外一个老爸，所以爱我代表因伫个别礼拜中间来致谢词。我家己也流目屎，因为我看到一个活命的故事，一个努力无要互世界同化，努力互伊的生活，互上帝改造，通过生活来服侍上帝的一个活命的故事。咱台湾教会对1980年代开始，对国外引进一寡无相关的敬拜方式，特别是有一寡较少年人所爱的一种敬拜方式，叫做敬拜赞美。敬拜赞美的兴起，当然甲美国的流行文化有关，嘛甲咱传统的教会礼拜方式，亲像无遐尼活泼有关系。总是敬拜赞美，其实就是用较活泼的方式来吟诗歌。总是敬拜上帝的礼仪，绝对毋是干那赞美，还是讲娱乐这个元素。敬拜的礼仪也包括感恩，包括忏悔、认罪、祈求、代祷等等的元素。所以敬拜赞美的名称，有时互人一种误解，想讲敬拜上帝就是娱乐，娱乐就是敬拜上帝。最近我去听到一首诗歌。赞美之前有一条诗歌叫做《这世代》（This Generation）。在这条这世代的诗歌中间，有一段歌词是安尼讲：因为上帝复兴要来到，我们要看到上帝荣光。这世代，我们要用敬拜征战。用祈祷改变世界，我是无真明白这条诗歌内底所咧讲的用敬拜征战是什么意思。不过我家己的信仰真清楚，基督徒若无互生活真侪敬拜，无可能伫这个世代。有甚物款好的征战，所以咱除了应该学习用各种性质的诗歌来敬拜，咱嘛上时阵就要明白，圣经教导咱一种更较真实，是上帝所欢喜的敬拜。
也是非常重要的敬拜，就是互生活诚侪敬拜。保罗劝勉咱，就要将家己的生活诚侪活活的祭祀奉献给上帝。就是基督徒伫逐日的生活中，毋是趁即个世界的潮流，无互世界、无世俗甲咱同化，是听上帝，是听主编，是学习公道，是主持正义，是实践仁爱。我袂当完全做到。我想也无一个人伫活着时会当完全活出这种生活。总是我问咱做伙来努力，咱做伙来互咱的生活诚侪敬拜，互咱的生活是真实的敬拜。愿上帝帮助咱，互咱的生活诚侪敬拜。互伊欢喜甲感恩，咱同心来祈祷。听的主，阮的上帝，阮感谢你，因为伫你的听甲恩典中，阮通诚侪你的囝儿，你的气力改造阮，互阮有新的心思意念，有时我软弱。互歹较赢，求你怜悯赦免，求你帮助阮，互阮常常想起你通过使徒保罗的劝勉，互阮的生活诚侪敬拜。主啊，阮要承认阮软弱，总是阮谦卑恳求你帮助，真正互阮的生活诚侪。你所欢喜的敬拜，安尼恳求奉耶稣基督圣名，阿门。三个吟圣诗回应上帝话，圣诗520首，圣诗520首，至圣的天父，求你压落听，请大家做伙起来唱。Oh
济。下面讲道的时间，请大家为着三项代志来祈祷。第一，为着玉山只项伊的教育加栽培来祈祷；第二，为着暑期的儿童营过节写生比赛来祈祷；第三，为着建堂的经费的奉献、认献加借款来祈祷，请大家做伙压头来祈祷。请苏院长来做结束祈祷。自母灵敏的白上帝，感谢你早前去找请一宣教师，伫台湾得地导师，也落福音的经济，佮通过神学教育，将你的祝福带予台湾甲世界。打求主伫77年前设立的玉山神学院掌权，看顾祝福主你所竞选的工人。互神学院所送的逐项事工，通荣耀主你的名。教会的头耶稣基督，你捌通过圣经启示阮，福音是互人甲上帝有合意的关系。恳求主，互暑期儿童营、高级写生比赛筹备好势，拢行伫主你欢喜的道路顶头，通带领侪人来认捌耶稣。领受主的恩典甲祝福，守事稳望的白上帝，这样教会是你的手所建造的圣所。希望目前建堂基金都有欠缺，毋过主捌应允阮，为着圣所工程的奉献够也有剩。恳求主，互阮都击败经验着阮的大学用，阮的大真轻，以耶稣基督的听，我爱的恳求，阿门。这是咱的奉献。请大家做伙起立，用奉献诗做咱的祈祷。
请大家先开周报通知属项的所在。今仔日是玉山城伊的奉献主日，咱真感谢副院长担任周牧师来报告甲请安伫第一堂礼拜来祈祷，请大家做伙关心代祷甲奉献。像我家己因为早起袂去炸钱，所以无奉献着。但无要紧，等下咱教会后门出去，倒边有一个邮局，有提款机，大家会当搁补，等下摕去后壁财务处遐会当搁补奉献安尼吼。咱即下人是做伙来用歌声来感谢陈牧师。第二场礼拜是台新的助理教授小凯丽传道来讲信息。今仔日是教会定第二礼拜是月定的奉献日，请大家甘心来落去来奉献。月定奉献的袋仔放伫礼拜堂边仔即个所在，若是有啥问题，当来甲行政部门来问。另外，就今仔日有儿童水学的福音茶会。对咱的厝的人有啥物话要对因讲，心与心的对话，会透过一寡游戏分享来对厝内面的人用爱做见证，来明白耶稣基督对咱的疼。这个时间就是即马咯，即个时间，请大家为着即个福音茶会即摆进行来祈祷。第了就是6月份的蔡泽祈祷的主日，为着民主人权来做伙来祈祷。第7月份开始，像头陈牧师讲的，咱要来即个罗马书是嘛是一部真重要的福音书，所以咱要开始咱题目书要来做伙来讲即个罗马书的信息，嘛邀请教会附近的牧者做伙来研讨。另外就是暑期儿童营即马欠课动工，若是有要参加的，会当林世宏长老来报名。特别是咱的暑期儿童营即马开始报名，即个是真好的一个活动吼，来厝内面有即个国小的学生。咱会当来注意，若是有朋友有即个国小学生，咱会嘛介绍。其实咱这介划算吼，因为阮刚才参加过，其实你外口要参加迄个活动遮尔丰富，啊，搁有遮尔多内容的即个暑期的即个活动真少吼，所以咱会甲来介绍。另外就是国际写生的即个比赛是伫9月17号要颁奖，比赛时间是8月5号到13号，另外就是伫7月16号，咱有一个经历超然福音的分享会，咱请到一个外科医师教牧师的张简基层牧师来做伙分享。另外都是团契消息，咱家己看。具体的消息，咱国语礼拜堂的孔甘勋长老，伊伫6月1号凌晨2点半伫亚东医院安宁病房安息主怀。个别礼拜是6月20号，伫咱的大礼拜堂来举行原主来安慰遗嘱。另外讲座的消息、教界的消息，请家己来看。即时请牧师来报告请安。伫遮来介绍咱中间的来宾，首先来介绍是马五平牧师、马吴平牧师，伊对英国伯明翰转来咱台湾，请起立。牧师夫妇，欢迎。过来介绍是陈敬元牧师，总会陈牧师。过来介绍朱胜银，是从香港中文大学重基学院来，欢迎。我来介绍是乔奇长老的亲戚张简纯甲林世峰夫妇，因对美国转来台湾，欢迎。过来欢迎是Bradley，Mr. Bradley，welcome。过来介绍是黄立明甲吴佩莹对美国转来，欢迎欢迎。我来介绍是敏芳老师的亲戚迄个阮守仁甲阮美玲全家伫倒，毋知伫倒，互咱
起立，互咱熟悉，甲乱其他欢迎。快来介绍的是周建基张秀莲，欢迎欢迎。咱也甲咱的兄弟彼此请安，上帝施恩赐互咱。这是咱所三个来吟圣诗392首，圣诗392首。阿罗上帝愿福本愿，因是煞，请咱牧师来祝祷，请大家做伙起立来唱。愿主耶稣基督的恩典、上帝的疼痛、圣神相通保守，甲真行做伙伫地，对即时到永世代无煞。阿门。请坐，列岛必会，欢迎大家做伙来参加地标会的交易。